我们画个画骨朵，画个红的，画个红的画骨朵啊。这个画骨朵跟那个什么一样画，就是一个刚才画那个花心儿，就这个画骨朵，在这儿。这个好画，这个是，这个哎呀，这个再往这头来点儿，完了就这样，完了是这样来一个，这样来一个，完事儿了。可以让它稍微开一点也行，不开就这样的了。稍微开一点呢，这块往下的，这样开一小点儿，开一小点儿也行，这样的啊，开一小点儿，这就行了，这样画骨朵。多好画啊！好嘞，我们就调色，调色做那个花叶。